行红旗迎风飘扬，胜利歌声多么嘹亮，歌唱我们亲爱的祖国曾经走向繁荣富强，歌唱我们亲爱的祖国曾经走向山腰，巍山湖上静悄悄，弹起我心爱的土琵琶，唱起那动人的歌谣。小小竹排江中游，巍巍青山两岸走，雄鹰展翅飞，哪怕风雨骤，革命中单挑肩上，党的教导记心头，党的教享受每一个子弹，消灭一个敌人。我们都是飞行军，哪怕那山高水又深，在秘密的树林里，到处的安排同志们的宿营。在高高的山岗上，有我们无数的好兄弟。没有纸，没有砖，自由让敌人送上前。没有枪，没有炮，敌人给我们造。我们生长在这里，每寸土地都是我们自己的。无论谁要抢占去，我们就和他拼到底。
非常的惊讶，因为在我们张江这个地方很少有快闪这样的形式，所以看到之后就非常激动。我觉得用建党这样传统的一种节日，用快闪这样一种非常时尚的形式去展现它，是非常有创意的。作为现场的观众，我的幸福感是满出来溢出来的。今天一个特殊的日子，七一，用这种红歌的方式做一种快闪的形式，我觉得也是我们年轻人易于欢迎的，能够接受的。我希望就是以后咱们党能够越来越好，越来越为人民服务吧。我们心情很激动，是我儿子是共产党员，我感到骄傲。我觉得很激动，很震撼，对。希望能举办更多这样的活动，祝祖国越来越富强，然后这对我们每一个人肯定是努力工作，更好的生活。祝愿我们的祖国繁荣富强，国家富强，人民幸福了。祖国，我为你自豪。祝我们国家越来越好。